弟兄姐妹平安我们今天针对想要学习司琴的家人们我们来分享一下怎么弹慢的流水，然后怎么弹快的流水。那我也会先从左手开始。那在分享之前，我要先给各位有一点点的观念，可能是突破你以前的想法。那大家都觉得就是说音乐呢一定是要跟拍子绑在一起，其实未必哈。其实每一个句子它的一个段落，那你在表达的时候，它不一定要跟拍子结合在一起。特别是在弹宣告或者弹祷告的时候，你必须相反的，你必须要把拍子这个事情从你的头脑当中拿掉。好，那所以当我们在扶持祷告者的时候呢，这个流水声的扶持，若是没有拍子的基础，那么我们就会很好的融入，并且呢，当祷告宣告的这个文字出来的时候，这个音乐它就可以变得一个很自由，然后没有框架，就可以去扶持到祷告的人。好，那我们今天先从左手开始，现在是慢流水的部分，就是 C 好一级 ，F 4级 ，G 5级 ，C 1级。好，那这是左手的部分，我再弹一次 ，F 4级 ，G 5级 ，C 1级。好，那这个是跟拍子没有关系，但是因为左手呢，你要记得，就是说我们刚刚练的是左手，但是左手要衔接右手，它就会变成是这样。这就变成一句一句的。好，那我再弹慢一点哈。那左手的部分是，我顶多再加这3个音哈。好，所以它就变成一句一句的哈。所以你会听不出来它到底就是听起来乱乱的，它也没有在16分音符当中。然后呢，它的衔接大概是这个点，有没有？那右手就是爬音哈，再来一次。好，G。所以它是一个好像波浪一样的，好衔接起来，好接住了，有没有？然后再接下去，好一句，再接下去，好一句，再接下去。所以你的右手呢，它的爬音要弹多长都可以，因为它没有拍子的限制哈。那如果我的右手爬音弹长一点，就会这样子。好，那这就是右手的爬音弹长一点。好，那所以这个以慢流水的情况，那我们很正式的把它当成是在祷告当中的一个弹法哈，那就会变成这样。你就是更轻。
流水呢，其实我上一次有讲到，就是说我常常会使用的，它就是好像一个钟摆一样哈，好像一个钟摆。那它所有的音，它是用16分音符，就是很快速的去重复它。好，我弹慢一点。好，再弹慢一点。那大家可以慢慢的练习。那如果说有什么样的问题，欢迎可以私底下留言给我。那希望大家能够练习得非常的开心。